金刚你唔当来，阿那无我变快出来，就甲你拍出来。哈？我有听唔着无？你嘛免领奖学金。慧婷，你以后哦，若是有代志，我帮你处理，莫找一挂哦头壳不好的啦。啊，成功达成任务就好了。你在这创啥？尤其袂记得塞奖学金红包，所以我是专工退上过来。我阁想要替你家留一块面子。今仔日是土地公的生日呢，但母娘收歹看吼，是对土地公不敬呢。你讲好清楚，你袂懂伊。今仔日是你先做唔对代志，你莫甲我后悔先。哥哥是要我阿妈代志。好，我今日若无和你解释，我都无叫做战川美了。哎，跑起来了。水母加油！川美，我不要了，这次你来死啦！你就是家文啊，爸爸。啊，这位是？你叫伊阿妈就好啦。阿妈，你好。乖。你著参像人你讲啊，无米哦，咸润话啦。可怜啊。我这个成功，什么时阵才会退位？伊本来就爱真清楚伊的身份。今日若不是用伊的同学出门，讲歹听话给刺激，我对伊去下重手，代志哪有可能不甲这来歹看？你是李俊杰的爸爸。你不是我的爸爸，你袂当安尼讲你爸爸。世间情爱使人流连，可惜命运创敌人。胭脂泪相思醉，红尘茫茫袂醒。有甜蜜人生可比那走不定，思念是梦中的海燕，我用今生的笔墨寒冰，我你来西海西山明，答应我好好来过一生。世间情爱使人流连，可惜命运创敌人。胭脂泪相思醉，红尘茫茫袂醒，秋风也有甜蜜味。人生可比那走不定，思念是梦中的海燕，我用今生的笔墨寒冰，我你来西海西山明，答应我。